好，我们目前在松柏广场啊。那我们今天是要从松柏广场走登庙步道，然后到松柏岭之后去松柏坑山，然后再去坑内坑步道，然后再走回来丰柏广场这边哈。那它这边停车的位置其实是蛮多的哈。那我们现在要出发的话，我们就是从左边厕所阶梯这边开始往上走哈。左边是它的厕所，我们就从阶梯这边上去之后，接左边的柏油路，开始往登庙步道上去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出发了。好，我们上来马路这边，我们就往登庙步道的方向过去了。它进来右边那边也是有停车场，这边就是第二个停车场哈，就是在这边。那我们就要续行这个登庙步道，那这边也有它的导览牌啊。我们目前在这个位置哈，那我们就往那个寿天宫的方向出发了。旁边一个小凉亭，沿途都有做这种造型的石头，感觉是可以坐上去半躺着哈。感觉应该也是蛮轻松的步道啊，那沿路都是这种柏油路。这里又是另外一个石头啊。后面这边爬升比的话大一点点哦，是还好，都算是缓坡的啊。好，我们经过一段爬坡哈，那我们就到了登庙步道另外一边的出口哈。这里出来就是博丰路哈，我们要继续往右边走哈。那等一下，我们应该是往那边要去坑内坑哈。那我们要先去松柏坑，先往右边走。今天是寿天宫这边应该是热闹的哈，所以它附近这边活动蛮多的。寿天宫就在对面哈。你现在右边看到这个就是寿天宫哈，那这边是看得到一些风景哈，也是二水他们这边的风景。我今天也是有雾霾，能见度没有很好。
哦，右边就是寿天宫哦，我们是顺着马路直走哦。顺这边走，不用进去啊。我们顺这条，我们顺这条走。还是你要进去瞧一瞧可以啊？不用。右边就是寿天宫的牌楼哈，那我们是顺着马路这边继续走哈，因为今天寿天宫这边人比较多，我们就没有进去。那这边瘫痪还蛮多的哦。右边卖茶的店家蛮多的哈。这边有岔路，我们继续往右边走啊。右边这边好像有厕所，对，这边有厕所。那这边有一个松柏岭的寿天宫的牌楼啊，今天蛮热闹的，今天来进香的人非常多啊。那沿路的话，如果今天外面卖的吃的东西其实很多，是不用自己带补给的啊。外面寿天宫的牌楼啊。我们从牌楼过来岔路，我们继续往右边走啊，我们要往这一条走啊。它这边是那个游览车的停车场啊，那我们就往这个方向走。往这边等一下会先到七星阵地公园。我们这边我们现在是右去左回哈，等一下我们去完松柏坑山之后，我们再从左边回来。那我们现在先往七星阵地公园往右走啊。这个范围就是七星阵地公园啊，那这些地方都是有一些碉堡啊，像这个也是碉堡啊。稍微看一下，看一下导览啊。目前这个应该是瑶光啊。我们上瑶光这个碉堡看看啊。不知道是从右边上去还是从左边上去，我看一下。哎呀，感觉是绕一圈呢。这是后面，那上去要从刚刚那一面上去。哦，这边都是茶园啊。对，要从这边刚好绕了一圈。
碉堡的上面。好，我们继续往柏路，我们往右边走，继续往松柏坑山。那这边种植的东西还蛮多的哈，刚刚那边有茶园，这个感觉是地瓜叶。那这边是火龙果，这边是凤梨。幸好今天也没有很热哦。换这种柏油路的话，夏天的话，这个很晒哦，温度应该会很高。我们现在到第二个碉堡哈，这个是开阳哦，那边还有展示以前的，这个看起来好像是机炮吧？去看一下。是血啊，高射炮。好，开阳这边我们就拍完了，我们继续往下一个哈。下一个是玉衡啊，右边这个就是以前的防空洞。现在很少可以看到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右边看到这个是第三个碉堡哈，玉衡。这个是火炮。它这边有厕所，它这里不晓得是不是玉衡，因为没有看到碉堡，只有看到火炮而已。不过这边是有厕所哈，在右边这里，也都是用迷彩的。好，厕所过了，我们继续往右边走哈。我们现在到这边有岔路哈，那我们等一下往松柏坑山是往右边哈。那我们现在先继续往那个七星阵地公园这边进去，这里进去好像还有3个碉堡。我们先进去到里面之后再折回来，然后再往右边去松柏坑山哈。今天也是有茶农在整理那个茶园啊。我们现在右边看到这个是天泉哈，现在右边这个是天机啊。下一个碉堡，它上面是有凉亭啊。
这个是天选啊。你上去天选碉堡看一看。右边是人家在整理茶叶。这边是有凉亭，可是有坐的地方哦，在界定这边。那我们去最后一个天书碉堡啊，在里面。那上面凉亭是可以看到一些茶园的风光哦，其实还不错啦。今天刚好是有人在收那个茶叶哈。那我们现在看到对面那个松柏坑山的三角点就在对面。那我们去完最后碉堡这边，我们再看这边有没有办法过去哈。如果没有，我们就是折回去刚刚岔路那边。啊，如果这边有路过去的话，其实那个最后碉堡离那个三角点很近哈，我们就直接过去就好。那前提是要有路了哈。如果是要走茶园还是侵入那个田里面的话，就不要了哈。这里就是七星阵地最后一个天书的碉堡哈，一样有一个那个高射炮。那我们再看一下这边有没有路可以过去哈，如果有我们就走啊，如果没有我们就走回去刚刚岔路那边，其实没有很远哈。那这边是没有那个小路可以过去哦，那我就是折返哦，走回去刚刚岔路那边。我们现在回到岔路，我们现在往左边哈，往那个松柏坑山的三角点过去哈。那我们刚来的话是从这边来的哈，现在往左边走。右边两旁都是茶叶啊。我们往左边走哦，那这边应该看得到山下的风景哈。我们往左边走。我们现在看到对面这个就是天玄碉堡哈，我们刚刚就在上面呢。这边就刚刚在收茶的那个茶农哈。左边的碉堡就是最后那个天书碉堡啊，我们刚刚从那边就没有办法走过来。右边就是茶之魔手哈，那三角点就是在这边哈。好，找一下三角点啊，在这里。松柏坑山的三角点在这边哈。看能不能进去啊？这边从这边可以进去，不过门要给人家开好，要再关好。好，松柏坑山啊，是2等三角点啊。好，松柏坑山我们就拍完了哈。我们要给它关起来啊。
这里还有它的简介哈。那我们等一下继续再往这个方向走哈。那它以前的高点哈，就是在现在大门进去最后面那边哈。以前的三角点是在那个方向哦，因为它这边是私人茶园，后来就是把三角点移到前面这边了。好，我们继续往另外那边走回去哈。好，我们走出来马路这边的岔路，我们现在往左边走哈。我们现在往左边走，一路过来，它这边很多茶园，都制茶厂啊。今天都还有在制茶啊，现在闻得到很浓的绿茶的味道，好香啊！对面这边，哦，那个茶香很浓啊。路旁的一颗小基石哈，不晓得是什么基石，被丢在这边。这是水利局的哈。好，这边是七星阵地24炮台啊，我们现在往左边走。前面就是24号的碉堡哈。那这里好像也是有厕所，那前面那一栋好像也是厕所，上面有凉亭，碉堡好像是有打开，我们稍微来看一下。好，上去碉堡上面休息一下。这个就是24号碉堡的上面啊，在这边休息一下。这边也是都可以看到一些茶园风光啊。对面那边就是松柏坑山的石头的方向啊。继续往左边走啊，还有一个25号的碉堡啊，在前面。现在左边这个就是25号的碉堡哈。那我们等下再回去的话，就走完了一圈哈，一个欧绕。哦，这里有一台那个海陆两用的装甲车哈，在这边。以前这个好像叫 LVT 还是什么之类的哈。哦，它这个是破炮车，它这个还不是那种以前那种海陆两用的。也像啊。好，那我们就没有上去了哈，我们要直接回去那个松柏岭那边、寿天宫那边，我们要去那个坑内坑步道那边，从那边走回去。我们就走回来岔路这边哦。我们刚刚就是从右边这边进去七星阵地公园哈，那我们现在继续直走，我们就要回那个寿天宫，我们去坑内坑步道。因为寿天宫这边热闹哈，我们从马路另外一边绕回去哈。左边是松柏坑的游客中心哈，边。你看要不要去找个厕所，上完再走。
是游客中心的停车场。从这里。 上来游客中心，因为今天行程比较没那么赶哈，我们就到处走走逛逛。我们稍微在游客中心这里逛了一下，它里面是有厕所哈，还有一些制茶的体验跟一些茶种的介绍哈。我们继续往左边走哈，我们走回去那个丰博路那边，然后再往左边去坑内坑步道。 到十字路这边哈，我们现在就往左边哈，就是丰博路。我们从这边走回去那个坑内坑步道。现在左边哈，就是早上我们从灯庙步道上来的方向哈，就是左边这里。 早上我们是从这边上来的，我们现在要往右边了，我们要下去那个坑内坑步道，在右边这边。啊，它这里都被摩托车挡住了哈，我们要从这边开始走哈。好吧，来，我们从这里开始往下走了，阶梯往下哈。 阶梯下来就接水泥路哈，那基本上步道是跟那个灯庙步道差不多哈，我们就慢慢往下走。目前步道是一路缓坡向下哈，有个嘉东坑的石碑哈，那旁边是有整支一条那个小溪哈。 那这个目前是没有水的哈，夏天如果有水的话，这样走起来应该是蛮凉快的。有只猴子。这边有一个坑内坑生态工程示范区哈，应该整治的是那条小溪沟了啊。下来这边有桥哈，那有些摩托车是停在这边，从这边起灯的啊，顺着桥再过去哈。
我们刚刚看到停摩托车哈，那过了桥之后，我们顺着水泥路下来，那再往下去就是寿德宫啊。我们要往右边走哈，我们要从右边阶梯下去往那个大鹏山哈，就是往这边阶梯下去之后，那往那个现在那个方向往右边走哈，那里有路条，我们要上到上面的大鹏山。这里感觉这个不晓得是不是路条哈，可能稍微要找一下登山路径。我们从这边上去，它这段是蛮短的啊，这里都有路条，没错是这边哈。这边都是民宅哦。倒木，上来是都还有路条啊。我们要往左上方啊，从这边开始走啊。那左上方走一个类似之字形的方向啊。目前在爬升哈，因为它这一段的落叶比较多哈，所以路径有点滑，要小心。那山径这边有些石头的阶梯是他们用这边的鹅卵石堆起来的哦。现在左边就可以看到平原下面的风景哈。那这段爬升大概要爬100多公尺了哈，应该已经快要到最高点了。刚刚岔路那边左边有只电塔哦，那我们往右边稍微上来，这边右边的路就不要再走，我们这里上去应该就到最高点了。好，看到了山的三角点哈，大鹏山这边。这边其实也是看得到一些风景哈，还蛮漂亮的哦。大鹏山山等三角点哈，265公尺。好，那待会我们就原路下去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往左下走啊。那右边这边就是一只高压电塔啊，在这个地方。那我们原路下去，它中间有一个路段落叶很多哈，这个路段有点滑，这里上下都要小心。
我们就下到民宅登山口这边了。那来回慢慢走的话，来回应该半个小时就可以走完了哈。好，那阶梯这边我们就不上去了哈，我们就往那个柏油路这边往下走，我们就可以回到那个寿德宫。目前右手边这边就是寿德宫哈，那厕所的话也是往右边的方向进去啊。厕所应该是前面那一间哈，上面有水塔那里。我们在寿德宫这边休息一下。这边就是寿德宫。寿德宫这边其实也蛮多车位的哈，你如果是要来走这个坑内坑登山步道的话，是都可以停在这边哦。这边也有它的导览哈。我们目前是在寿德宫这个位置哈。离开寿德宫哈，我们慢慢走去丰博广场啊。右边这边下去，走下来这边哈，它这里有黄花风铃木，不过它这个都已经快掉光了。它这边也是有一个东博步道哈，那这里也是可以走回去那个丰博广场那边哈。那走马路这边也是可以了哈。那我们应该是走马路回去。目前在东博步道哈，那走柏油路回去也可以了哈。那因为我同伴他们要走东博步道这边，我们就往左边这边走回去接那个丰博广场啊。那走马路的话是下去之后再往左边哈。这里回到丰博广场是 1.3K 啊，不远啊。那你如果是马路的话，应该是距离会比较远一点。目前走起来路况都蛮清楚的，算好走啊。这水泥路，水泥路稍微往上走了一下哈。那现在右边这边要注意看哦，不然可能会继续往上走哈。我们继续往右边哈，往那个丰博广场哈。那这个是柚子的花哈。有淡淡的香气。沿路都有指示牌，我们就跟着指示牌走哈。等下过去之后再往右边哈，就照着指示牌走。上来嘛，往右边哈，我们就接那个丰博路哦。
好，我们接马路之后，我们继续往右边走哈，往右边回去那个丰博广场。那你如果是顺着马路往另外一边哈，就是会往那个寿天宫那个方向上去哈。那我们现在是往那个下山的方向，就往丰博广场的方向。我们下来就回到早上丰博广场的停车场，我们就是从这边出发的哈。那左边这条就是要上去那个登庙步道的路线哈。那早上因为这边有庙会，所以我们是只从中间上去的哈。那这边停车的位置是蛮多的啦。那刚刚你如果是走柏油路的话，哈，就会从右边这个方向回来哈。那这边就是丰博广场的停车位哈，在这边位置蛮多的啦。好，我们就回到停车的地方哈。那我们今天这样走一圈，大概是5个小时哈。那大概走了快14公里哈。那爬升大概爬升550而已哈。那就是走了松柏岭山，还有大鹏山哈，这样绕一圈，算是蛮轻松的行程了哈。那我们今天行程到这边就结束了，好，拜拜。